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怡元，相信各位应该有关注这一场精彩的战斗，是由1093、2377对抗2489加5个 A 王国的战斗。这一场 KVK 也是持续了8天的黄庭之战。虽然你们现在画面上看到依旧还是有双方的旗帜在黄庭里面，但是以目前来看呢，2489的大势已去，只剩下不到1/4的领土还剩下在黄庭里面，并且2489的国王也就是 Alvix 也是发布了公告说他们战败的消息。所以今天这个影片呢，主要是讲 Alvix 的邮件讲了什么东西，还有我对这一场 KVK 的看法。这一场就是 Alvix 的失败后总结还有致辞，复盘这一场 KVK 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那么首先他这里就有说到，很抱歉的要宣布他们不是这一场 KVK 的胜利者，经过了数日的激烈奋战，他们已经到无法维系的地步，对手已经几乎突破了他们的领土点所有的接触点，由于我们的主账号和农场账号几乎都没有多余的兵力，现在想要反击几乎是不可能了。他很自豪我们走到了这一步，在艰难的时刻我们学会了并肩作战，虽然这并非是我们追求的最终胜利，但是我们已经创造了历史。2489是万国觉醒历史上单个赛季 KVK 中达到1000亿击杀积分的王国，还有一位战士 I Haydem 单赛季击杀总分超过330亿，目前仍然在持续提升，紧追其后的还有数十位玩家超过200亿和100亿的击杀积分。说实话，他很想抱怨这一次 KVK 中他们面临的所有劣势，不公平的黄庭地图设计、匹配机制等等，但是那些都不是重点。作为一个强大的集体，他们怀着谦虚的心态进入这一场 KVK。作为这一次比赛的下位者，我们利用了游戏规则允许的一切手段，一点点推行那些不利的胜算。即使面对了是一场自杀式的匹配，他们还是通过透支身心做到了。我们证明了我们可以走得比任何王国都更远。如果当初我们的旗帜往右边再放一点，如果我们没有丢掉关卡器导致数千万的农场账号阵亡，如果黄庭没有这么卡，能让我们成功放置更远的旗帜，如果我们能保留围殴旗帜的实力，如果我们能够更好的维持沟通和安排管理层轮班，但是生活没有如果，对手也是犯了很多错误，这正是游戏的迷人之处。国王领地局势瞬息万变的时刻令人着迷，我们的家人可能会感到心烦，因此承认吧，过去几天你们可能连澡都没有办法洗，也没有办法陪他们过。兄弟们，我们做得很好，不要自责。以赢家心态面临失败是筹救未来的基石，反思已经在我的梦里浮现。我相信我们有很多可以改进的地方，让我们王国进化更好的版本。等局势稳定下来，他会进行一次开会来收集反馈并商讨解决方案。这里也是向水真宁致辞，致水真宁的朋友和战友，他发自内心的感谢你们坚信我们可以战斗到最后一刻，感谢你们放下过去冲突的战场，倾其所有，最终你们贡献了这份情感盛宴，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绚丽。各位也记得洗澡，没有你们我们走不到这一步，你们太疯狂了，每次醒来见到你们还在线，他就知道他应该要再次用多一个扩编了。期待与你们下次并肩作战，致我们优秀的对手，没有任何个人怨言，你们表现得很出色，我也尊重你们表现出卓越实力，直到下一次，无论你们是对手还是盟友，我都希望我们能够继续创造历史。现在是时候向前看了，他就希望2489的玩家恢复工作，即刻开始所有的主账号，如果可以的话转入主联盟489，这样可以最大化加速争议，因为其他人都会买礼包嘛。管理层将尽可能的铺设后方旗帜，野战还在持续当中，但请保持可控范围内，不要进行不必要的耗损。如果不在线，请将你自己的主账号还有农场账号迁成回去第4区。如果有成员不在安全区，请通过这个方式去呼叫他们，注意安全。Alvix 经上，那这边 Alvix 所讲的东西呢，其实我大部分都认可啦，但是我真的觉得这一次的 KVK 匹配呢，算是比较合理了。那我自己也是有做了一个问卷调查啦，就是问一下我的观众觉得这一次的 KVK 匹配均
均不均匀。那这里有59%的玩家都觉得这一次的匹配结果比较平均一点，有30%的玩家觉得不知道，还有11%的玩家觉得不是。各位要知道，平时多数的玩家都会觉得说 KVK 的匹配结果很不均衡啊，都有单方面比较强的问题，是很难看到有这样子的投票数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匹配结果其实问题不大，虽然93那边是有偏一点点强啦，不过是可以接受的范围的。因为如果是真的有一方实力差距特别大的话，也不至于像今天这样子 KVK 可以战斗这么长的时间。至于他说黄庭的地图不均衡的问题，这个我就不清楚啦，因为我不是负责建旗制的。但我个人是觉得说在圣城旁边两边的领土呢，其实确实有一点不太均匀啦。就比方说你们可以看到左边这一方，你能够牵城的位置呢是比较有限的，有比较多山挡住了一些牵城的位置。但是换去右手边的话，其实他们的领土会比较开阔一点，能够牵城的位置也比较多。所以我个人觉得说他在说的就是这件事情，因为他们这边右边的领土确实是比较大一点，比较有优势。至于说 KVK 我们在黄庭的时候画面很卡，这个确实是有发生的，就是比较起我平时的时候还要稍微卡一点点啦。但这个我已经是去问过了客服给我的回答是说，因为我们这场 KVK 的玩家实在是太多了，再加上观战的玩家也是很多，所以才导致到我们的伺服器比较卡。我问他们有没有办法解决，他也只能说等一些玩家下线了之后，伺服器就自然会比较顺畅一点，就是说连工作人员他们都没有办法去处理的问题来的。但我这里个人感受下来，我们在这一场 KVK 中确实是发生了很多不必要的错误跟失误，这个相信大家应该也是能够感觉得到了。因为在这一场 KVK 最刺激的地方就是很多反转，一开始大家都不看好2489，变成2489把93这边反击回去，把2377给推出去了，大家又觉得说2489好像又可以了。后来2377又回来的时候，大家又觉得说2489又不行了。但是当2489又拿下圣城的时候，大家又觉得2489还是有机会可以获胜的。但是又经过了好几天之后，2489就变成这个局面，这就是这个 KVK 精彩的地方。但这个是旁观者看到的方向，但我们在游戏里面打仗的玩家呢，其实也感到很无奈啊，因为就是犯的太多的错误跟失误才会变成这样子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宁愿不要发生这么多的问题，就是顺利的直接把 KVK 打完会更加好。但不管怎样，我觉得双方都值得尊重啦，因为这一场 KVK 不是一场容易的 KVK， 大家都把自己给耗干了，不管是加速资源还是部队数量，全部都被清光了，几近所有。这一场战斗确实也是创造了不少的记录，双方人马都已经很努力的在进行战斗了。5A 王国他们在这一场 KVK 真的是出尽了全力，每当我觉得他们好像不行，快要被耗干的时候，总会做一次反推，给我带来很多不同的惊喜。毕竟你们要知道，他们在这场 KVK 中并不是先锋，也不应该跟先锋王国进行战斗的，但是他们还是努力做到最好。就像数据中这边所演示的那样，他们的击杀甚至是比起2377还要更多，阵亡也是整个地图里面阵亡最多的阵营，也是跟2489那边配合到很好，双方都互相照应。水阵营需要帮忙的时候，2489会过去帮忙，2489需要帮忙的时候，水阵营就会过来帮忙，几乎是没有拖后腿的情况。因为我在先锋王国也是经历了蛮长一段时间啊，都有好几年了，多数情况下都是盟友那边会发生一些事情啊，需要我们去帮忙去救援。但是在这一场 KVK 黄庭之战的时候，早期的前几天 5A 王国阵营他们的旗帜是一直保持在中间线，并没有被2377给推掉，是直到后来1093下去攻打他们，去欺负他们的时候，旗帜才开始有后退一点。但后来他们的反推直接把2377给推掉了，他们甚至是推到了这一面墙的位置。尽管现在他们是已经提早撤退了，但他们已经做到很好了。还是那一句，他们并不是先锋王国，很多玩家都只是小玩家而已，但他们打出了先锋王国应该有的态度还有实力，所以在这里对5A 王国送上最大的敬意。还有就是在这场 KVK
一直时常被骂的2377。虽然他们在黄庭中途的时候是有撤军，放任旗帜给敌军去摧毁、去燃烧，但是当他们回来黄庭持续战斗的时候，势不可挡。尽管2489跟5A 王国阵营去攻打他们也好，他们还是坚守在这里的位置，直到2489大势已去，他们以最快的速度把5A 王国阵营给推掉。当然最后还有提到1093，严格来说这一次1093他们是用了很好的策略来打败2489的，因为我相信还是有不少玩家会说1093他们只是人数上的优势获得胜利而已，但是我自己个人体验下来，他们的策略性做得很好，玩家的集体动员也是非常配合，他们也值得这一次的胜利。至于2489的玩家也只能说尽力了吧，因为我也在内部我也知道情况是怎么样了，大家都已经尽到自己最大的努力了，也想要尽力的去保护自己的盟友，但是奈何自己的玩家人数并不够多，能够做到的东西有限。但是相信各位有跟1093交手过的王国应该都知道，2489能够跟1093对抗8天是一个很不容易的成就了。那么以上就是关于这一场 KVK 我个人的总结，还有 Arvix 的邮件。至于各位对于这一场 KVK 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会发布另外一个影片，是讲关于这一场 KVK 地图的走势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精华解说版，各位可以敬请期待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